我叫林桑怀，京城有名的退休御医，临江城的养女。我爹是在我5岁那年，和我娘阮薇一起上山采药时发现我的。据他所述，发现我的时候，我就站在桑陵山最大的桑树前说胡话。不过后来他们就发现，那不是说胡话，那叫聊天。没错，我能听懂一切动植物的语言。那时候我爹还是御医，宫里的勾心斗角和世家大族的狠戾看得多，嘱咐我千万不能说漏了嘴。爹娘也将这个秘密一直守着。本来以为就这样跟着爹娘采药，看看病，做个快活的小神仙，谁想半路杀出个江恒清。清晨我在桑陵山采完药，坐在槐树大哥旁边，给围过来的花花草草讲前天溜进酒楼里听的话本子。说时迟那时快，一群黑衣刺客从后山杀出，突然一声咳嗽声，吓得我一激灵。和槐树大哥面面相觑3秒。你成精了？滚犊子！我也想啊。我小心翼翼循声走近，只见一少年闭着眼，虚弱地躺在草洼里。这脸，这气质，我愿称之为贵公子界天花板。抓起他的手把脉，虚弱得很，毒中的不少。呜呜，好狠心！如此好看的公子也要置他于死地吗？于是我吃力地背起他，好不容易走到家门口，腿一软跪在了石子地上，膝盖上的疼痛一阵阵传来，疼得我仰天长啸。爹娘走了出来，爹娘看见我背着个人跪在地上痛哭，爹娘对视一眼，看着我背上的少年，再看看我，欣慰地笑了。贵公子醒了。我坐在被他霸占的我的床边，一边痛哭流涕，一边还得给他上药。是姑娘救了我。我愣愣地看着他的眼睛，空洞无神，是个看不见的，一下子决定大义凛然地把我的床让给他。不是我，是我爹。贵公子要坐起。我这才发现，原来他睁开眼又是另一种气质，富有攻击性，但又显得克制收敛。谢救命之恩。我扶着他躺下，想到他反正看不见，趁机占个小便宜，在他头上揉了一揉。不谢不谢，行医救人嘛。这手感真不错，比邻居家死骄傲的大黄狗好弱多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江恒清。好家伙，这怎么还和传闻中杀伐果断，当今圣上最忌惮的3皇子撞名呢？我叫林桑怀，我爹是临江城。对方没有说话，准确来说是无论我说什么，他都不再开口了。白日偶尔出来转转，夜里我半夜起来经常不见人，不过第2天还是好好的出现在我面前。我也就不管他了，因为他看不见。晚上在房间里，我就穿着里衣捣药，随性无拘束的生活就是舒坦。为了解他身上的毒，我每日要去桑林山采大量草药，还有最重要的一味知鹿草，爹也让我采来。知鹿草市面上都是天价，你当我多了 A 怀呀？要啥采啥。没错，我就是多了 A 怀。江恒清恢复的能走路了，就跟着我上山，大概是想强身健体吧。我已经习惯了他不说话，自顾自地和他单方面聊天，还得时不时回头看看他有没有走丢。看见大槐树，我远远就冲他去，一边跑一边喊大哥。大哥开心地笑了，看见我身后的江恒清忽然严肃起来。林宝，这瓜娃子煞气不小啊，煞不到我们这片就成。我打开早已准备好的收集了好多天的清晨露水的瓶盖，闻了闻，故作夸张地看向大哥。真香呐！大哥红了眼。大哥，你见到知鹿草了吗？山顶西北角大石头，陡崖上边3、4米。我背医书都不带你这么顺溜的。行，谢谢大哥呀。
我盖上盖子，不顾大哥心痛的哀嚎，拉着江恒清就往山顶走。他似乎有些抗拒和人接触，身体僵了一下，不过没有松开。我比较幼稚，就喜欢和花花草草、猫猫狗狗说话，你别奇怪。又没反应，没意思，还不如邻居家的大黄狗好解闷儿。走着走着，快到山顶，我知道这里向上，地形复杂，险象环生，就拉着江恒清到一个石头上坐下，把我的药篮子放在他身边。你在这里乖乖坐着哦，等我1个时辰，我去采枝露草。他低着头，我不知道他在想什么。2个时辰之后，我为了采药，小腿小胳膊都挂了彩，浑身脏兮兮的，又一次出现在做过标记的大树旁时，我震惊地发现，我他妈迷路了。令人无语的是，我知道这里的花草树木专挑白天睡觉，喊都喊不醒，但是我没有放弃，直到我第6次走到同一个树下。我一向方向感极好，更何况这桑灵山我走了这么多年了，怎么说走不出去就走不出去了？一定是我离上次进山顶的时间太久了。想着想着，忽然觉得背后阴森森的，一转头，妈耶，郎兄，活的，可算能沟通一下了。郎兄，你知道这下山的路怎么走吗？日后必有重谢。郎兄眼睛冒着绿光，我今天下午就把重谢给你带来。郎兄往前走了2步，露出獠牙。完了，这玩意儿不是一般动物，我沟通不了。也就是说，这是个妖。妖？卧槽，话本子里说的是真的。我腿一软，差点没滚下山去。我爹说过，遇到危险，36策走为上策。问题是我刚刚爬那陡崖，差点滑下去，稳住身子就花了不少力气了，哪里还跑得过郎兄？不管了，搏一搏单车变摩托。我猛吸一口气，转身往下跑，忽地撞入一个结实温暖的胸膛，清香缭绕，让人安心的味道弥漫在鼻尖。我一瞬间愣了神，很想抱住他，在他怀里睡上一觉。不过也就是一瞬间的事。江恒清，我们快跑吧。他不说话，只是感觉周遭气压都低了下来。江恒清忽然抱起我，手轻轻地覆上我的眼睛，声音虽冷，但还有温度。乖，我人没了。这是我第152次看向江恒清，怎么想怎么都觉得不对。这家伙是看不见没错，我爹都让我照顾好他，那是怎么从下面爬上来找到我，还能衣裳整洁的？又是怎么做到抱着我，还能完胜郎兄的？于是我再次看向他。江恒清转过头来，你想说什么？他虽然看不见，这感觉还挺灵敏的，大概是看不见的时日久了，别的能力才超出常人吧。我突然非常同情他。我虽说被抛弃过，但直到现在28年岁，都一直很幸福的被爹娘宠着。江恒清看不见，性子冷淡，肯定受了不少苦。你辛苦了，他明显的一正神，眼里清明，但很快恢复麻木。我顿了顿，摸摸鼻子，有些不好意思。江恒清微微偏过头，怎么和大黄狗死傲娇的时候一个样？他该不会就是邻居家的大黄狗吧？我吓得一下子跑出去，看见大黄狗安安分分地趴在邻居家门口晒太阳。不是，江恒清似乎知道我在想什么。我回去的时候，他脸都是黑的，半天都没有再和我说话。晚上，我小腿疼到冒着冷汗从睡梦中醒来。江恒清睡在旁边，我不想打扰他，咬着牙哼哼，不敢出多大声，但还是吵醒了他。怎么了？罕见的有些焦急的语气。也是，谁想自己睡到半夜，
跟自己睡一个房间的人忽然疼死掉了。没事，我就是怕疼，等一会就适应了。如果他不瞎，一定看得见我满头细密的冷汗。我知道这不仅仅是疼，知路草旁边很多草药都有毒性，我大概是不小心被划到了，等会儿自己涂点药就行。江恒清面色不太对劲，眼睛都似乎有神了很多，一把撩起我的内衫裙摆，我吓得赶紧坐着往后退了退。你别趁人之危啊！我知道我纯洁善良，美貌如花，他只是轻轻地给我小腿上的伤吹气，凉凉的很舒服。还好是晚上，看不见我羞红的脸。啊，不对，他白天也看不见。你想多了。我偏过头去不看他。想多了就想多了，笑着说是生怕我不够丢脸吗？不过他笑起来很好看。第二天，江恒清喝完最后一方药，休息了几个时辰之后，毒已经解了大半了。余毒对生命无碍，以后慢慢调养就行。与此同时，我发现他现在脾气很大。我和大黄狗说话，他拿着剑淡淡的走来，大黄狗大骂一声靠，就撒脚丫子跑了。我上山去采药，他见着动物就放出杀气，搞得现在和我说话的小动物都没了。我听话本资和酒楼里的小厮聊天，他比我高一个头的身形偏偏就挡在我和那人之间。江恒清，我够他的耳朵有点吃力，索性扯住他的腰带。旁人似乎都没听见，各自饮酒作乐。他微微地笑了，可惜眼睛依旧浑浊，不过一下子还给我整不好意思了。我踮起脚对上江恒清近在咫尺的脸，小声骂道：“你又不和我说话，还不让我和别人说话，哪里来的皇子病？”他不恼，揽过我的肩，轻轻柔柔的气息洒在我的耳朵旁，惹得我一阵腿软站立。话我陪你讲，如何？只闻见他身上好闻的气息，还有声声入耳的诱惑。我一定是魔怔了，愣愣的点点头。忽然，这酒楼里无端出现一帮黑衣暗卫，抱拳齐声道：“拜见殿下。”哈哈哈，不太好吧？人家只是个平平无奇的小女子啦。等等，我回头看江恒清，他已经收起了平常和我一起的样子，神色冷淡，厉色顿显，这明显就是手握大权的模样。他真是三皇子。前些日子给本王下毒的是何人？神色依旧冰冷，杀意却丝毫不敛。回殿下，是五皇子江恒山。咦，那个名声最臭最不得民心的皇子。我害怕的打了个冷噤，江恒清毕竟是皇家人，就不怕我泄露消息什么的？还是说，本在山上我发现他中毒的那刻起，我就活不成了，等到我爹治好了他，这才撕破脸坦白身份要杀我。果然，皇家最是薄情。我好歹也是你救命恩人啊。可我说不清，我总觉得除了救命恩人这一层，我还有一份期待。江恒清蹙眉，半晌挥挥手，暗卫迅速撤下，无半分行踪。然后他转向我，没了刚刚半分素气。我害怕的同时，没由来的一股怒气。原来是皇家的人，怪不得吃我做的饭的时候会微微皱起眉头，怪不得随身带剑耍得那么厉害，让我都不敢摸他头了。林桑怀，干嘛？我憋着一股气，声音像要哭了一样。你哭什么？他轻轻地笑，把我揽在怀里，手柔柔地摸在我的头上。我不争气地软下来。你骗我！江恒清无奈道：“我一开始就说了，我叫江恒清。”我无语凝噎。那你当着我的面说刚才那些机密事，我不想瞒你。我就在他怀里肆无忌惮地笑着，反正他也看不见。江恒清回皇宫了，
他走之前说他会推了五皇子，然后来找我。嗨呀，想想都激动，这么快嫁人不太好吧？爹娘也看出我的不对劲。怀儿，你可是看上那三皇子了？我娘凑过来一脸笑容。宫中密事繁多，怀儿心思纯良，不能去。我爹却是满脸担忧。谁说他要娶我的？万一人家就把我当成妹妹呢？我说着说着却没了底气，毕竟手上还攥着人家的玉佩。在等他的日子里，我日日去找大哥解闷儿。大哥，我好久没看见他了。林三怀，这是你今天说的第52次。大哥，你说他忙了，什么都看不见，此次兵变会不会有危险？谁说他忙了？我他妈直接跳起来大喊卧槽！我爹说的，我也看出来了。你爹曾是御医，宫里那些个卧薪尝胆的事儿他不知道。我气得红了脸。这么说，我穿里衣，我蹲下捉弄大黄狗，我听话本滋到羞羞的地方手舞足蹈的样子都被他看去了。骗子！江恒清真是个大骗子。大哥不瞒你，后来这些小花小草都说呀，这三皇子在宫里中的毒，偏偏撑着跑到我们这桑陵山才倒下。你说是不是有点蓄谋的意思？哼！江湖上的骗子，但凡有点江恒清的演技，也不至于吃不饱饭。骗钱，拐无知少女，那都是分分钟的事儿。不出几日，宫中传来消息，五皇子叛国，择日问斩；三皇子护国且救驾有功，被封为太子。百姓纷纷拍手叫好，因为这三皇子是个清明的人。那天夜里，江恒清就翻进我家，闯入我的房间。我坐在床边，抱着枕头睥睨着，可有什么要交代？江恒清这厮倒是很自然地在我身旁坐下，也不装了。为夫隐瞒了自己的病情，还请夫人责罚。你才不是我夫君！我羞红了脸。那本王是你何人？他正色道，像是有些生气。第二天，我他妈就变成了御医，只给太子看病的那种。林姑娘，太子头疼。林姑娘，太子浑身难受。林姑娘，我皮笑肉不笑地给江恒清把脉，差点没忍住要掐死他。我还要上山采药，还要给百姓看病呢，不取就不取，折腾我干啥？回太子殿下，您过于气虚，时日不多了。看着他不怒反笑的狡猾笑容，我觉得似乎是不是说错了什么。果不其然，夜晚我刚上床，这人就闯了进来。你干嘛？本王前来指证，林姑娘所说气虚，根本是无稽之谈。他放下罗帐，不由分说欺压下来，一寸一寸褪去我的衣裳，浓烈缠绵的吻压得我喘不过气来，身上阵阵指尖划过的酥麻让我不自觉地嘤咛出声。林姑娘依人失误，我可要好好罚一罚。靠！私报公仇。后半夜，无论我怎样哭着求饶，江恒清愣是不退半步，还咬着我的耳朵勾引我。好环儿，叫声夫君来听听。我叫了，我人没了。后来江恒清主动让了太子之位，那位刚柔并济的二皇子更加适合这个位置。我们成了亲，一起游历天下。我靠我的医术闯出了一片小天地，当然我知道其中不少他的功劳。他靠着他的家财万贯养我，整天除了宠我就是宠我。某天他说想要个女儿，我后退2步，干巴巴地笑着，下个月再说吧。某人摇了摇头，笑得很是开心。番外一，我叫江恒清，三皇子，不受宠。我还是个瞎子，当然装的。8岁随母后被打入冷宫，10岁亲历母后之薨。与此同时，我装瞎的本事越来越好，
也因为这样掌握了不少秘密，虽然承受了很多屈辱。爬过男子胯下，淹过冬日池塘，受过下人辱骂，也挨板子打，躺过10天床板，我都忍过去了，因为我是瞎子，我不能反抗。可是我发现林玉一家的女儿林桑怀一举一动都晃得我眼睛生疼。她没有给我送糕点，因为她还没我高，偷不着。她也没有带我爬屋顶看星星。她说每一个小草小花都有生命。于是她蹲下来扶起墙头刚被来找茬的五皇子踩了一脚的狗尾巴草，很认真，很温柔。她说小草很疼，但是嘴不饶人，还在痛骂刚刚走的那个人。小花儿也是牙尖嘴利的，心疼我心疼得紧。我忘记了身上的疼痛，入神地听他讲着花花草草眼里的世界。走的时候，他挥挥手说：“祝你今天开心，明天的开心留着明天再祝。”从来没人祝我开心。第2天他没来，我很快投入宫廷的尔虞我诈中，都快忘了这件事，只当那日是个梦。但我无法控制自己一遍一遍回想。我这才意识到，林桑怀扶起的不是狗尾巴草，是我。江衡山最近动作频繁，这些年我在宫中忍辱负重，暗中拉拢了不少势力，也是时候让这个横征暴敛的武帝收收心气了。他恐怕以为自己下毒的计划万无一失。我中毒，可以借机去桑陵山等遮林桑怀，他会把我带回家。没等到他，我可以服下抑制的药物，虚弱的去寻他，他也会带我回家。感谢武帝，幸好等到了。我睁眼的时候，他就在床边，一副非常难过的样子。他长大了，水嫩嫩的脸，纯净无杂质的眼睛，他一定是心疼我，还得意地摸了摸我的头。可是他问我叫什么名字。后来我没有说话，我不知道他是忘了我，还是我的样子变化太大，或者他根本就没有记得过我。他去采药了，我见了林御医，他知道我的忙是装的，我也同他讲了我的计划，他表示全力支持，我们还达成共识，瞒着林桑怀。我还了解到，林桑怀那日回来，兴奋地讲了很多关于我和我院子里的小花的故事，只是第2天发了高烧，忘了七七八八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重新认识。我吃了他做的饭，手艺很好，只是都是素的。当今圣上已经苛捐杂税成这个样子了吗？我皱了眉，没看见对面林桑怀有些失落的表情。我体内的毒已经抑制住了，彻底解开不是难事，只是还需要知露草。我知道这对林桑怀来说不是难事，只是知露草长在陡崖边，他一人去我不放心。我跟在他后头，他和我说话，又回头看看我。大哥，他和槐树讲话，煞不到我们这片就成。我垂眸暗想，今天晚上出去办事要记得和暗卫交代一下，到时候兵变不能杀到这来。大哥，你见到知露草了吗？我忽然疯狂嫉妒那棵槐树。等一切都结束了，我要他天天叫我夫君。行，谢谢大哥呀。他问到了，拉住我向上走。他的手又小又软，握起来好温暖好舒服。那个，我比较幼稚，就喜欢和花花草草猫猫狗狗说话，你别奇怪。我知道，小幼稚鬼。他见我不说话，微微瘪了瘪嘴，我猜他一定又在想他邻居家的大黄狗。大黄狗不可留，你在这里乖乖坐着哦，等我1个时辰，我去采知露草。我低着头，让他以为我会听话地坐在原地。我想跟上还是难事，于是我目睹了他为了采知露草搞得自己满身疲惫，又晕晕乎乎在林里绕了很多圈。
要不是我要装瞎以博更多同情，我都想毫不掩饰地大笑几声，把她哄进怀里。以后生个女儿吧，随她，可爱。野狼出现之后，我虽信任他能与他沟通，却也多留了个心眼儿，还真叫我发现了不对劲。野狼兽性太大，和五帝司牢里的动物一样，是妖物。林桑怀见事情不妙，准备转身跑。我环上他的腰肢，轻轻地安慰道：“乖。”那一刻，他一定觉得本王巨帅。这是他看我的第152次。我知道他在怀疑我，但我还得装，不然晚上怎会看到他穿着薄薄一层衫的模样？你想说什么？他愣了一会儿，我以为他要质问我，没想到他不好意思地摸摸鼻尖说道：“你辛苦了。”我说不上来我是什么感觉，酸涩、无奈，还有一些甜蜜。我的出身和我过往的经历让我变得不会表达，我只好下意识地偏过头。他跑出去了，去看大黄狗，又一脸虚惊一场地跑进来。大黄狗绝对不可留。半夜，他慢吞吞地坐起来，抱住小腿，忍住不发出痛声。我从临时的床上醒来，焦急地凑过去。没事，我就是怕疼，等一会就适应了。疼的话，吹一吹会好一些吧。于是撩起他的内衫裙摆，扶住他的小腿，一道浅淡长的伤口。我想起了从前一个人在冷宫里待着的日子。林桑怀怕疼，记住了。他吓得赶紧坐着往后退了退。你别趁人之危啊！我知道我纯洁善良，美貌如花。我不紧不慢地吹吹气。他愣住了，不好意思地红了脸。你想多了。我忍不住笑着说，虽然我也挺想趁人之危的。我凌晨出去与暗卫在酒楼里会合，继续部署行动。近日江衡山有什么动作？最信任的2个暗卫京和和精明双双抱拳跪在地上。京和说，殿下一直在林家养伤，五皇子未能寻到殿下的踪迹，以为下毒成功，大肆宣扬殿下已逝的消息。近日在宫中大摆筵席，饮酒作乐。精明说，一切都如殿下所说，安排妥当。我点点头，这2人办事，我最是放心。我坐在白日里林桑怀厅画本子最爱坐的座位上，想起他似乎没有把我往3皇子方面想。京和精明，明日将酒楼里的宾客全换成我的人，在林姑娘面前要点明我的身份，还要着重说武帝的恶毒。说罢，我摆摆手让他们下去。2人起身，京和凑到精明耳旁小声嘀咕：“殿下抽哪门子的风？之前装瞎是为了扳倒五皇子，现在还装就算了，怎么还要来明天这一出？”精明给京和翻了个白眼，怪不得你不叫精明。我同意。他忍不住了，他揪着我的腰带踮起脚骂我。我也忍不住了，我揽过他的肩哄他。京和精明上场了，他在我的怀里笑，仗着我看不见，肆无忌惮。我也乐于继续演瞎子。如果他发现了，我就认错，实在不行我还有黄金万两，给他买衣裳、首饰，所有的画本子，还能从画本子里学习学习。如果他没发现，下次必须得编个什么理由和他一起洗澡。本王的计划真是天衣无缝。我回宫了，临行前把玉佩给了他。江衡山看见我完好无损的回来，吓得没穿衣服就从美人环拥的水池子里跑了出来。我没给他穿衣服的机会，京和精明架着他往殿前一甩。我看了一眼，好小。我使了个眼色，精明扔给他一套薄的可怜的女装，让他避避体，然后喊来父皇。我将这些年搜集的罪证一一摆开。武帝勾结中原外人士也好，在朝堂士大夫里发展反动势力也好，
在民间为非作歹，破坏皇家名声也好，证据明明白白地摆在父皇面前。龙颜大怒，武帝被押进天牢。与此同时，我坦白我的情况，父皇很是开心地要拍拍我的肩，我躲开了。与武帝勾结的中原外势力蠢蠢欲动，我与二皇子出征。不久之后，我们便顺利平定了一切。我连夜爬进林家院子，林桑怀坐在床边，抱着枕头睥睨着，问：“你可有什么要交代？”他知道了，好吧，我认错。为夫隐瞒了自己的病情，还请夫人责罚。你才不是我夫君。生气还是害羞，都无碍，反正我有的是办法骗人。我换他做了御医，只给我看病的那种，还吩咐京和精明一个时辰去通报一次我身体不适，无论如何都要把他骗来。他恨恨地给我把脉，得意地下了结论：回太子殿下，您过于气虚，时日不多了。我笑了，是你给我提供了一个绝佳的借口。我在房里看了一下午的春宫画本，京和精明看我的眼神都不一样了。晚上，我把林桑怀殿中的人全部遣散，方圆几里派了几十个暗卫无死角值夜。原本想好的花烛夜计划，在见到他的那一刻全部被推翻。我没忍住，太猛了。不怪我，怪怀儿长大了，绯红的脸颊，胸前的柔软，细白的腰肢，双腿间的隐秘，还有声声入耳的叫声，简直就是杀人利器。好怀儿，叫声夫君来听听。他叫了，我人没了。我退了太子之位，二皇子政治清明，有头脑有谋略，且心思在国，比我适合。我与怀儿成了亲，两人游历列国。他心思善良，经常救助百姓，采药熬药照顾人都是亲力亲为，又因为医术师成林御医，很快闯出了自己的小天地。不乏来找茬的，可惜碰上我。某天经过一户人家，父亲母亲和3、4岁大的女儿嬉闹的声音一下子烙进我的脑中。我说，我想要个女儿。林桑怀心虚后退，下个月吧。我怎么可能同意呢？番外2，我问我爹，没钱的日子怎么过？我爹偷摸地塞给我1袋银子，泪眼婆娑地推着我往外走。爹，你不要我了吗？林江城拿起了墙角的扫把。我他妈直接连夜逃出京城。倒也不是江恒清没钱了，就是最近我出了点小事儿。不知道哪个天杀的散布消息说，林家养女林桑怀是妖女，能掌动植物生命，还拿东风酒楼做幌子，仗着自己的医术发明毒物，而解药又精又贵，为的是日后断了药路，自己的独门解药卖个好价钱。笑死，江恒清这么多钱养我，我用得着从百姓身上刮脂水？真想用我的手和你的脸为你鼓掌到你妈都不认识你。不过你还别说，搞幺蛾子这人有点本事，真叫人在酒楼暗格里发现了些毒物。江恒清偷了些给我看过，我偷着去桑陵山给大哥看过。大哥沉默半晌，你就捣鼓出这种破玩意？我是来问你近来可见过采桑陵果的人？这毒物说简单也简单，无非就是几种烈毒罢了。问题是，这人懂得用桑陵果萃取的精华，使毒性香柔香醋。大哥一口咬定是江衡山，然后朝西北角换了声娇娇。很快滚过来一枚小青果。小青果说，那日从树头掉下，正巧掉进一黑衣男子的包袱，跟着他一路来到桑陵山。那人弯腰，他便掉下了，不过他脚踝纹的飞龙，他看得很清楚。飞龙嘛，江衡清脚上也有个，回去找他问问。我和大哥告了别之后，大黄狗老远
就冲过来，死死抓住我的脚。老妹儿，带哥走吧。我蹲下身，慢条斯理掰开他的爪子。我大娘家的伙食不够养你，我夫君早看你不爽很久了。大黄狗两眼泪汪汪。不是，我前些天守夜见一黑衣人从桑灵山上下来，包里一闻就知道采了不少桑灵果，看他煞气凶，我脑子一抽就咬了他一口，我怀疑他要来报复我。你怎知他一定会来报复你？街口的花花说了最近的传言，花花是他的小情人。那你还敢跟我回？我是妖女。大黄狗义正辞严，放他娘的狗屁！你是妖女，我还天皇老子呢。好好待在这护着大娘，那人不会来找你的。可惜了，洗白的时候不能让大黄狗作证，不然越洗越黑。请君听狗言。汪汪汪汪汪！江恒清忙着调查酒楼是否有细作，还要去牢里看看亲爱的五弟，晚上很晚才会回来。我点着蜡烛伏在岸上看医书。这毒药我能解，但因为有桑灵果的精华，解起来很麻烦。还好没有流入百姓之中。你说这人冲着我来为了什么？多半因为江恒清吧。他经商也优秀，做杀手也不在话下，京中明里暗里还有那么多势力，眼红他的人多了去了。现在所有已知情况都把幕后黑手指向江恒山，可他不是早被关押了吗？难道说他的势力也不像表面简单？面对扑朔迷离的案情，我陷入了沉思，然后睡着了。江恒清这狗日的一大早上就勾引我。我在书案上写信让我爹注意些安全，一个不备，他从背后抱起我，让我坐在他腿上，然后紧紧地抱住，头埋在我脖子处蹭啊蹭。我哄小孩似的抚摸着他，明显的感觉他身下某处发生了变化。环儿，他声音很是疲惫，还有一丝丝颤抖。我在呢，你受苦了。我笑了起来。外面的流言让人做了全套证据，百姓相信是情理之中，况且断人要路如杀人父母，他们找上门来也情有可原。还有你啊，你知道我确实通于动植物，但是你相信我，给我把避风头的住处找好了。为了我天天在外查办，还有什么比你坚定不移地站在我这边更幸福的？江恒清抬起脸，轻轻柔柔地吻了我的额头。我将昨日打听到的消息告诉他。他沉默半晌，眸光沉沉。会好的，我随时都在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总觉得他像是在说给自己听。对了，尽管他拉下衣摆，我还是能看见腿上狗的牙印。朋友们，我被绑了。我刚踏出家门就被一棍子敲晕过去，再醒来时，在一个阴暗潮湿的地方，旁边还扣着一只白虎。白虎慵懒睁眼，不屑瞥了我一眼。你嘚瑟个啥劲儿？脚上还有脚链子呢。虎兄，这是何处？一听我会授语，白虎眼睛一下子亮起来，屁颠屁颠往这边靠。我告诉你，你有办法出去吗？我想了想，随地捡了个小石子儿，往高高的窗口外扔。水声，下面有个湖，这还挺适合逃跑的。我不一定有办法出去，但我相信江恒清。当然有，这是江恒山的私牢。听江恒清说过。你怎么没变成妖物？我一边想办法撬锁给他解脚链子，一边问道。本虎铮铮铁骨。卡塔一声锁开了，白虎快活地伸着懒腰。不一会，江恒清急急忙忙地闯进来，满脸担忧，抓着我的手，上下查看有没有事。他要亲我，我拒绝了。这才不是我夫君呢，我夫君进来一定会抱着我摸摸头的。怀儿，你已经被关在这里1天了，本王好想你，
快让本王亲一亲。我无语了，这江小强演技也太拙劣了，贴了张脸装了个声音就骗我。江恒清是不会在我面前称本王的。忘了说了，江小强是我给亲亲五弟取的爱称。我挤出笑容来，我也好想夫君呢，快让妾身好好服侍您。江小强大概没想到，原来林桑怀是个浪荡的女子，居然要和他玩牢房派，差点就流下了色批的口水。我看着他忙不迭地拖着自己的衣服，光溜溜的要扑上来，我后退一步，好小。没等他反应过来，我往白虎身后一绕，虎兄，就现在！白虎一跃，江小强来不及闪躲，身子被划拉来划拉去，还得死死护住自己的命根子。顶着江恒清的脸，我还有点心疼呢。见他差不多不行了，我拿铁链子把他铐起来，叫白虎去寻江恒清。事成后，我帮你疗伤，还你自由。白虎长啸一声，绝尘而去。根据这日光变化，我已经在这里和江小强待了3天了。我尝试过出去，只是这私牢地形复杂，我一时摸不清楚，加上江小强未死，还是跟着他，免得再搞幺蛾子。我饿死了，江小强也快饿死了。江恒清再不来，将痛失爱妃。本王问你。江小强忽然出声，我吓一跳。你怎么知道本王的真实身份的？我掰开指头，毫不留情地数着。你没他纯净，没他温和，没他身材好，他不会在我面前称本王。知道我不喜欢阴暗的地方。江小强叫停。你没发现他有问题吗？你是说他本是皇家人，莫名其妙对我示好？是因为我爹身上有可图，他夜间出行，脚踝上有飞龙，还被狗咬了，其实就是他在害我。江小强点点头，那又怎样？我相信他。说完，我想了想，忽然有些佩服江小强。你这一招杀人诛心使得真好，先诬陷我，再诬陷他，然后我就会和他产生嫌隙。最后我坐实妖女罪名，他也会自责难受。可惜了，我就是相信他，这几天没找到我，估计是忙着把你那些藏得够深的势力一一斩杀吧。江小强气得浑身发抖。合作，你给我指路，带我出去，我饶你不死。呵，你饿死也算是折了江恒清一命，2败俱伤也不错。你就那么嫉妒他？不是嫉妒，是讨厌，是恨。你无非是觉得，一向被你踩在脚下的人忽然反过来打了你一巴掌，你在为自己用暴力维持的可怜的尊严找借口罢了。不是的，没有他的毅力，没有他的头脑，还是不要自欺欺人。住口！我住口了。帝王家的孩子大多城府深，小小年纪就要承受很多本不该承受的事情，没几个心理正常的，这算是我对他最后的可怜。江恒清呢？他一定独自忍过了很多我无法想象的日子吧。不远处有人在寻我。夫君来了。马车上，我靠在他的怀里，细细摩挲着他的大手。这人找到我之后，除了眼睛红红的抱着我，竟不讲话了。你为什么不理我？我爬起来，抬头委屈地看着他。我怕你疑我。他仿佛比我还委屈，想伸手捞我，又迟迟不敢。我娘说过，心动不如行动。于是我跨坐到他身上，捧着他的脸亲了一口。你很棒呀，你除了5弟势力，摆平了妖女的邪说，在我饿死之前找到了我。我被江衡山设计，不知道怎么跟你解释。我都知道，江小强那小伎俩哪能挑拨成功？他眼神亮起来，抱着我腰的手紧了又紧，温柔地亲了又亲。忽然他声音一沉：江小强是你给他取的？
我愣愣的点点头。为何我没有？夫君，夫君，好夫君，这还不够吗？我想往前离他更近一点，手一撑摸到了不该摸的地方。温温热热还鼓鼓的。江恒清憋着笑，一看就一肚子坏水。怀儿别闹，回去再疼你。我不服似的捏了捏，仰起头，那你理不理我了？怀儿对为夫深信不疑，我怎么舍得不理？他扶住我的头，压下唇来，一寸寸深入索取，温柔缠绵，一直吻到我喘不过气来。我的江恒清又变成大灰狼了。番外3，江恒清在桑陵山脚下买了个院子，我和我爹娘成为了邻居。我这热心肠的邻居阮薇小姐，3天2头送汤药来给我和江恒清补身子。林江成先生还故作过来人的样子朝江恒清挤眉弄眼。我今天晚上和微微去客栈住一夜，你俩放开玩啊。江恒清笑着应下。我噼里啪啦打着算盘，两眼流泪着计算这俩1个月得去住多少次客栈。江恒清从后面抱住我，修长的手摩挲着我的胳膊，心疼钱。我瘪着嘴点点头。那我们早日生一个。听着他极具诱惑力的声音，我幻想起3人过日子的场景来。我坐在葡萄架子下，笑眯眯地看江恒清和粉嘟嘟小小一团的娃放风筝，逗大黄狗。爹娘笑着进门，手里摇着拨浪鼓给团子看，也行。于是我和江恒清就在院子里热烈地讨论生娃。你觉得男孩子好还是女孩子好？我撑着下巴，眼睛亮亮的期待着他的回答。江恒清也很认真地思考，男孩子吧。为什么？女孩子不可爱吗？男孩散养，我的剑术打着也上手，不心疼。最重要的是，3天2天送爹娘家里去过夜也不挂念，不影响夫妻生活。好一个恶毒心肠的男人！为了取名字这事儿，我还特意去找了大黄狗。前些天在街口听他们一群狗开了个什么名人圈来着。大黄正在名人圈里高谈阔论，听我这么一叫，优雅转身，狼狈奔来。林桑怀，本公子不叫大黄，叫以风。以风，好名字，圈名。那是，我现在在我们圈是老大。大黄，啊不是。以风得意地摇着尾巴。我瞄了瞄还聚在街口开会的狗狗们，问道：他们叫什么呀？花花改名叫追云了，和我的 CP 名怎么样？其他呀，十里、步摇、瑞元、行简。我点点头，安抚似的摸了摸以风，别灰心，虽然你名字很土，但你人很酷。以风送了我一个大白眼儿，你也有名字，比我还土。不是吧？这文化圈真他妈广啊！我怀着忐忑的心情问我的圈名。你叫绿蝶，整天穿个小绿裙子跑来跑去的。你家那位叫舒晨。区别对待。我回头看了看站在门边眉眼含笑、清新俊朗的翩翩公子，区别对待就区别对待吧。你说我叫绿什么？没听清。蝶。哎，爸爸的好大耳。说完我就跑，满满的扑进站在门边的江恒清怀里。等等，此举意在说明他是人还是我是狗。取名暂且不指望以风了，还得靠我和我夫君来。于是等到晚上，江恒清神秘兮兮地蒙上我的眼睛，抱着我腾空一跃，然后稳稳当当落地。他在我们阁楼顶搭了个小平台，我坐着抬头望着星星，他揽我入怀。夜晚的凉风吹过来，一旁触手可及的树顶簌簌出声。命运真的好神奇呀！从前你还是三皇子，我还是个乡野丫头。他憋着笑，一听就知道又要使坏。是啊，
从前我认为林桑怀是完美的仙女，后来才知道她拎不动水，不会女工，特别爱哭，尤其是晚上。我装作听不懂，不服气地反驳：哪里有人是完美的？你也怕黑，也有吓得瑟瑟发抖的时候。你总装作不明白那些公子哥的心意的样子，天天去酒楼招摇。你总是温和地朝每个姑娘讲话，你也会耍小性子，故意醋我。你上次还故意气我，一个人跑去桑灵山，害我找了很久。你能3天不洗头，你和大黄吵架，还能让人家占你便宜。可恶！他笑意更深，搂我也搂得更紧了些。可这些又怎样？和我共度余生的人，就该是不完美的。我要过的是凡夫俗子的日子，不是天上神仙的日子。我听得开心，抬头拨了他一口。不够。某人傲娇地摇了摇头，右手开始不安分地游走。你干嘛？他暖暖的气息撩拨着。今晚环儿真美。